我觉得你也很细心，应该是遗传你妈妈。哇，会聊天，会聊天。有点不知道该说什么。我们都这么觉得的，真的。开心开心，感觉被表扬了。晴晴是真的超级开心，他慢慢的产生变化。我说如果有男生这么表扬我，我好难受啊！啊，为什么会难受？一下脸红就会觉得哇，好丢脸，我去。超越，你今天发型真的好好看啊，好美啊！我是不是一下红了？哎呦，超越，你们不要！超越，你这样让我们觉得其实你也是一个少女。我不是，我不是。哎，超越，你快去谈恋爱，你快点。我一点都不想谈恋爱，我就只想挣钱。来来，继续看你。好好好，看看看看。